弟兄姊妹平安，今天是2022年的6月16号。今天的经文是诗篇42篇，创世纪第24章第1到21节，罗马书第2章17到29节。今天要跟大家分享的主题是明白上帝的旨意。先知约拿虽然领受了上帝的呼召，但是他实际上并不是真正的明白上帝的旨意。因此在圣经的记载当中，他就故意的反方向的逃跑，目的是要躲避上帝。那意思就是说，要明白上帝的旨意呢，并不是很容易的一件事情。特别是当我们坚持着自己的想法以及意见，不将上帝的旨意当成一回事的时候，那我们就必须要失去明白上帝旨意的一个机会。如何明白上帝的旨意？最基本的一个条件，就是说必须要谦卑自己，要专心聆听上帝的话，或者说我们这样说，他必须要有一个读经的好生活，维持每天祷告的一个生活，并且是真心的要决志，愿意听从并跟随上帝指引，那往着人生的道路来行走。他愿意放弃自己的坚持，这样子其实的确是很难的。保罗在宣教的旅程当中，就有好几次放弃了自己的想法坚持，借着圣灵的引导来前行，是能够使这个福音呢开始广传到黑洲。我们看到旧约的记载，摩西带领以色列人出埃及，就必须放掉自己原来的那种坚持，他来走向上帝的正道上面，来带领以色列人。挪亚必须放弃自己的认知，放弃自己的身段，愿意面对旁人的指指点点以及可能的耻笑，他才明白上帝的旨意，按照上帝引导的方舟，为了保全世界的生命，亚伯拉罕因为他要愿意放下自己的价值观，让侄子罗德先得到一块土地，而他却领受了上帝赐给他最美好的土地。因为他的顺服，因此就得到了上帝的赐福。明白上帝的旨意，看起来其实就是起而行，就是实践。我们不需要去问上帝为什么，我们只需要单纯的相信，或者不同的生活，就是顺着上帝的旨意，这必然就蒙上帝的赐福。亚伯拉罕为他的儿子娶亲的时候，记载在创世纪第24章，经文里面提到亚伯拉罕年纪很大的时候，差遣了他的仆人中
年纪较大的仆人回到自己的故乡亲人的当中，为他的儿子以撒来娶亲。亚伯拉罕当时候年纪很大，所以他只能差遣仆人去为他做这件事情。虽然蒙受上帝的赐福，但是在娶亲的时候，妻子会愿意将这个事情来提醒、来反省。这样记载在创世纪24章第1到第21节。亚伯拉罕他年纪很大的时候，差遣他的仆人当中最大的年纪仆人回到自己的路途上面，在回到自己故乡的这些人当中，以经文说这个仆人的名字，但是这个仆人却是非常非常的忠心，完全的按照主人的意思来为以撒来相亲，因为他完全明白他主人的旨意，所以我们看到经文这样记载。于是那仆人将手放在主人亚伯拉罕的双腿之中，发誓要照亚伯拉格所交代的去做。那仆人从棕榈骆驼中挑选石头，带着他主人的各样财宝，往美索不达米亚的北部拿铁居住的城市。仆人与主人之间的互动，表明一定会照着主人的吩咐会动，因为他们再次的思想到立约的重要性。可惜的是，很多时候我们将立约这件事情放在脑子后面，因为没有读经的习惯，没有祷告的生活，也不愿意立约，将这个立约就放在后脑勺里面。没有读经的习惯，没有祷告的习惯，因为都没有可以跟上帝来彼此交通。通常人们就会选择自己的名，因为亚伯拉罕的仆人决志要来顺服，很多时候我们却坚持自己民主的权利。他的仆人决志要顺服主人的旨意，明白上帝应许的旨意去执行，上帝就要让他蒙福，使他万事亨通，完成他的任务，也就是以撒娶妻的事情。那勤奋追求、努力工作、耐心等候，是明白上帝的旨意的一种最好的方式，如同亚伯拉罕所差遣的那一位仆人，曾经说他那人默默地注视他，要知道上主是不是要他完成使命。保罗告诉罗马教会的基督徒，他说：如果你们遵守律法，你们的割礼就有价值；你违反法律，你的割礼就连一点作用都没有。这样看来，一个没有受割礼的人，若遵守法律的命令，上帝岂不把他当作受过割礼的人吗？因为犹太人要被外邦人定罪，因为你们虽然拥有法律的经典，但也受了割礼。可是你们被破坏了法律，他们纵使身体没有受割礼，却遵守法律。其实谁才是真正的
犹太人人受割礼的呢，并不是在外表上面做犹太人，接受过身体上的割礼。真犹太人是从内心开始的，换句话说，在他心里面所受到的割礼，就如同上帝的灵的工作，而不是借着法律经典。这样的人所受的称赞，不是从人而来，而是从上帝而来。简单的说，保罗认为真正的明白上帝旨意的人，是一位能够实践信仰的人，是一位能够执行上帝命令的人。这样的人才配得称为接受属灵割礼的人，不需要接受肉体上的割礼，因为这样的人才配得称为明白上帝旨意的人。若是只为了说我是选民，我是基督徒，却没有好好的信仰实践的话，那就活不出上帝的旨意了。诗篇42篇，上帝啊，我渴慕你，像露切切渴慕清凉的溪水。永生的上帝啊，我渴慕你，我即使可以到你面前跪拜呢。我日夜哀哭，以眼泪为饮食。仇敌不断地问我，你的上帝在哪里？我怀念往日日光，无限悲伤涌上心头。当时我跟群众同祝上帝宴语，带领着欢乐的朝圣者，一路上欢呼颂赞上帝。我为什么要这个节骨眼来表达悲伤？我为什么要这样沮丧？我要仰望上帝，还要再颂赞他。他是拯救我的上帝，在流亡中我心悲痛，因此我想念上帝。他是忧伤的浪涛淹没我，骚乱我，洪水向我幕后，像黑门山米萨岭的瀑布，滚滚冲向河。白天愿上主显示永恒的爱，夜间我要颂赞祈祷赐我生命的上帝。我对保护我的上帝说，你为什么忘了我？为什么得遭受仇敌的攻击？为什么不断受苦？他们凌辱把我压碎，他们不断地问我，你的上帝在哪里？我为什么这样悲伤？我为什么这样沮丧？我要仰望上帝，还要再颂赞上帝。他是拯救我的上帝。感谢上帝，让我们能够明白呼召，成为你的仆人，让我们蒙恩，让我们能够服侍你。求主帮助我们有谦卑顺服的心，来跟随主的脚踪，真正明白上帝旨意的人。我们奉主耶稣的名求。